我们有个特别的虚拟射箭倒数仪式，有请世大运射箭的国手熊梅健为我们点燃2017年的圣火。还有40秒的时间，熊梅健，你要 hold 住哦。当我们倒数成不成功，就看你这一射 ，OK？ 这一箭就要把101的天线给他拉出来，全世界瞩目，屏息以待。剩下现在倒数20，准备好 ，Happy New Year！ 请鞠躬，请鞠躬，请拉弓，请拉弓，准备。
永远是台北跨年最重要的风景。我们刚才在。